哇，大家好，我是陈赫荣，家好像是音乐剧《天天想你》。大家好，我是萧煌仁。大家好，我是制作人王陆军。两位好，乐哥好。陆军是我们舞台剧界的老朋友，是，这是第一次上节目，是第一次，有点紧张，有很紧张啊。那陆军以前也是演员啊，又是导演啊，现在当到制作人了，对，啊、哦，刚成为这样的身份，所以特别的忐忑跟紧张。其实经过了还蛮久的筹备，对不对？对，先跟大家讲一下，我们这个《天天想你》的音乐剧啊，因为音乐剧陆大哥应该了解，就是他如果制作期很长的话，他可以筹备得很好，或者说出来的成果会很好，所以我们当初有这样的想法，所以这个剧我们大概光剧本这个概念就大概三四年了。真的还假的？对，那真正变成一个排练场的排练，这个是去年六月的事情。所以我们做了很多调整，那今年终于做了第二次调整，然后可以来面对各位观众。其实去年我本来一度就有受邀要去看前一个版本的，是那时候好像叫做定位叫试演吗？还是什么？是预演，试演。对，叫那时候的剧名叫《我的未来不是梦》，那就是因为中经过了改了剧名了。对啊，就是剧情很多都调整了，然后角色的身份都做调整，所以发现说，哎，那我们这次诉求比较是情感的、爱情的那一面，所以叫《天天想你》比较合适。是，其实都是张雨生的名曲啦，是从励志的变成了比较抒情的，没错，爱情的。可是去年的时候也是萧煌仁吗？不是，不是，不是，我是今年才加入。是去年的时候你在哪儿？你还没有听说过这一出制作？去年，对啊，对啊，对啊，去年我还在比赛那个、啊、哦，对 ，Superstar， 是是是是，还在享受那个春暖花开的感觉。对，没有没有，中间去拍了音乐剧，可能就不会过关，太累。没有，可是参加完比赛之后呢，事实上又对、啊，去年出了一张专辑，对对。是讲音准的教学专辑，音准没有啦，不是教导大家唱歌啦，就是爱情方面啊、哦，嗯，你要把正确专辑名字再讲一遍啊。哦，我的世界没有你的音准，是教导大家爱情方面啊、哦。那今年又出了一张新专辑，对，叫做《鬼才懂你》。这放在农历七月份，有一种非常应景的感觉，感觉这张专辑这个月份会卖得相当好。希望就是你说在普渡的时候大家都要播放吗？我也不是普渡的时候放在桌上啊，是放在自己的 CD player 听一下。了解，对，鬼才懂你其实有两个意思，对不对？鬼才懂你，一个是说你是鬼才嘛，嗯，对，萧煌仁是鬼才创作人，然后懂大家，对，一个是什么？但不是我自己说我自己是鬼才，是你老板啦，是公司取这个名字，然后我觉得哎、好像哎、还不错这样。那可是其实有另外一种意思，就是什么那种才懂那，对，那个鬼才懂你到底什么意思？鬼才懂你，就说天底下没有人是你的知音咯。对，你要注定、就是、有一些闯法，有一些什么，有一些想法创意，有一些就是大家比较可能去理解。所以他们就觉得真的吗？你有那么难理解吗？我可是看你第一张专辑长大到现在的。其实我不难理解，对不对？是啊，你愿意多花个五分钟，可爱又爽朗的红人。对啊，就其实我不难理解，但你只是有点跳痛而已啊，有点孩子气。我想孩子气可能是因为我有吗？有，制作人终于帮忙讲话了。因为其实就是怕也带给就是女生这样的想法，因为其实我不想要带给女生真的吗有孩子气的感觉。为什么？因为其实就是孩子气会把不到妹吗？嗯，说不定更吃香。不要用假设句。OK， 那到底有没有吗？我觉得应该也是要慢慢走向成熟稳重这一步。你觉得？我觉得。OK， 对，慢慢的调和。那但你在七月份的大型演唱会上有成熟稳重吗？完全没有，对嘛？對，明明还是很嗨咖，因为一个演唱会必须要给大家很多的创意，是很多的想法、嗯，所以那时候真的鬼才懂你是应该的。那次发挥的好吗？自己觉得？我觉得以第一场来说，我觉得还蛮没有遗憾的。了解，说得好，其实重点就是没有遗憾，对不对？没有遗憾。好，这次要做这个《天天想你》，当然缘起是要拿张雨生的很多歌曲串成一个故事，这样子的制作方式其实。常见，对，常见，没错。可是要怎么样做得好？说真的，我想陆军应该也心里有数了、对，因为做得不好就两头挨骂嘛，是，对不对？对，
可是我们六月底在高雄有春天参加春天艺术节的演出，那我觉得我们有做出一个成绩，那个成绩也是我们当初在策划这个剧的时候想要第一步要做到的。是什么效果？那个就是因为张雨生的歌其实离开我们已经很久了，就是他很久以前这么当红的歌，是，可是他的歌我们现在听其实都还是非常的有意义，比如说没有烟抽的日子，比如说我期待或口是心非，就是这些歌现在你都没有说到我写的，我的未来不是哇，不是我写的哇，我还讲错，赶快赶快，这一集不录了，面一定要多写几次，不，我写的是天天想你耶，对。哎，我写的没有意义，没有嘛，因为我的未来不是梦在剧里面是第一首，我马上要从第一首一直背到第24首就会打断了。你的歌很重要，你的歌是我跟女主角的相遇，我的歌，而且是拿来卖戏的一个道具而已、啊。而且你看我们剧名叫《天天想你》，现在已经来不及了，我已经、那個、已经确定要剪进去了。好，其实就以《天天想你》为例哈，这一首歌我们现在听起来还是。相当的无奈、啊、不是我不想这样讲会不会又被剪进来就是说他其实这里面每一首歌都不退流行，是、啊、就是现在听起来你还是觉得是跟当代的人家喜欢听的流行音乐还是一样的、嗯、那我觉得这个东西为什么要把它做成音乐剧，就是我相信有很多20几岁的年轻人不常听这些歌，是。可是我们10几岁的有些根本没听过，根本没听过。可是这次我们借用音乐剧，让大家再一次重温这么多首歌。我来问一下萧红人，到底有没有听过、嗯、这里的每一首歌？当初拍了音乐剧之后都听过了。你以前很多没听过吗？很多哎、欸。是说他个人专辑你比较没听过，还是他写给人家的歌你比较没听过？像我不知道《再见女郎》。哦、就是，那是一个 EP， 对，后来听才知道。你现在会唱了吗？唱个两句。我现在当然会唱，因为我有唱。好，唱两句嘛。哦哦哦，哎呀哟，哎呀哟，哎呀哟，哦哦哦，哎呀哟，哎呀哟，哎呀哟。我刚刚你现在真的有这首歌吗？他有这首歌，被你唱成这样，这是我们剧里的版本。对，我就感觉不太像啊。我们剧里的和声超好听，所以我刚连低八度的声部都唱了。哦，甚至其实不是你唱就对了，不是我唱，他唱的是里面几句嘛，对不对？我想要表达。啊，还有什么歌是你当初没听过的？哦，他想说多着了，你蛮多的，真的蛮多的。好，再说嘛，可以继续铺路。没有烟抽的日子，我不知道是张雨生写的。那你以为是谁？我以为是张惠妹，就是去唱别人的歌，可是我不知道那个别人是张雨生写的。嗯，因为你听到的时候已经是张惠妹唱过这一首。对。OK， 好，完全没有听过张雨生的版本。了解，那你现在会唱吗？当然。而且你知道他的创作背景吗？这个歌我知道。你知道？但在银河网络电台可以讲吗？应该大家应该记得这歌旋律很好听就好了。好，因为我怕我表达的不是很好。OK， 好，我为了保护你，也不让你讲好。内容没有了解太深，然后就讲我会。那在剧中呢？在剧中，这歌的位置算是非常的好，因为就是你要去抽烟的时候。No， 欸，我原本以为没有烟抽的日子就是说男女朋友在一起，男朋友会抽烟，那男朋友跟女朋友分手之后就变没有烟抽的日子，就这么简单。这位王大之作，所以这首歌在剧里面没有唱，没有唱，他不唱这首歌，这首歌没唱，因为这首歌我们在剧里面是放在他经营的一家文青咖啡馆，因为都更的关系，他是老房子被拆掉，哇，好时事性啊，对，所以有那。其实这首歌当初也是很有时事性，对，所以那样的时事性跟现在的时事性，其实在我们舞台上处理，然后看到他的屋子被拆到剩下废墟啊，窗户破掉，门掉下来啊，就这首歌，即便我们不知道当时的创作背景，可是在我们舞台剧里面、音乐剧里面，他还是传达了那样的气氛。这是谁唱？是开怪手的那个人唱。开怪手是他的咖啡店好邻居们。哦，旁边人在唱，对，其他演员唱。为什么红人？我觉得刚才在诉说你剧中的遭遇的时候，你并没有很入戏，因为你应该很悲怆的、啊。因为今天是为什么你感觉很快乐？因为银河网络电台有放冷气啊，一切呈现那种比较舒服居家。所以你演的到底也是穿
大概蛮休闲的咖啡店店长。了解。对，那其实在台上我还蛮做我自己本身生活上在做的事情。是是是，这样。这是第一次演第一次音乐剧嘛，对不对？对。嗯，有什么样觉得不适应的地方？不适应哦，就是要一直重来吗？就是那个在唱准备要唱歌的时候，那个情绪是更不是一直重来，是唱歌的情绪会跟原本当歌手来好好唱一首歌的情绪表达方式不太一样。嗯，说清楚一点。在讨论可不会让你难容易在讨论合约吗？还是就是说我们当歌手在比如说在准备表演一首歌的时候，大家就知道你要表演。对，哎，对，说得好。但是。但你在演戏的时候，人家不知道你要表演。对，你不能让大家觉得你要准备要来唱这首歌，你要带来这首歌。为什么？明明就有个前奏啊。嗯，我们就知道要唱歌了。你反而好，可能在唱这首歌之前，你可能慢慢从沙发上站起来，然后突然手举起来。很多音乐剧不都这样吗？我们就知道主角要开始唱、啊。可是其实你一般在唱歌的时候，你并没有去吃到前面的情绪。你歌手本身，你在录那个前奏的时候，你其实是没有掉入情绪。对，其实都在想别的事。对。你在想你罚单缴了没啊？还是什么？你都可以乱想。中午鸡腿饭还是排骨饭？对，但是演戏完全不行。你必须要连贯两三个小时，要比较入戏的。对，你要把女主角情绪吃下来，然后进入这首歌。哦，就比较他很有天分。你为什么把女主角情绪吃下来呢？情绪，因为如果不把她情绪咬下来的话，这首歌你就没办法吐出来。没有，你唱这首歌就会觉得你没办法反刍。跟女主角，来就是会跟女主角没有关联。了解，你的戏只有跟女主角有关吗？还是会跟其他的一些配角都有关系？主要是都跟女主角。我有一个很可爱的咖啡店员。哦，对，所以是小三。嗯，有吗？导演，我想要铺陈那一块吗？你自己是？我自己是稍微有往那个方向演。那位是谁啊？他叫钟琦，一个很小活泼的，对，一个也是音乐剧的演员。钟琦在剧里面饰演他的店员。店员，那他主要扮演的功能是喜感派的。哦，就是你谐星，就对，你会渴望看到他一再出现。哦，这不容易吧？所以他盖过了女主角。女主角是谁？私心吗？也没有蓋過。女主角是谁啊？我都没有介绍。你也不会没有没有，他没有盖过女主角，这太严重了。他盖过男主角而已。因为剧里面男主角欸，这我来帮你，你到底是不是男主角？我真的是男主角，瘫了。我要再讲一次，因为在里面他的角色很，制作人来讲，对，他在里面的角色是很闷的。就是就像现在的年轻人，就不太会表达，对理想啊、抱负啊，没有人知道啊，受挫折啊，鬼才懂你。对，所以我觉得真的是鬼才懂你。我对你们很好，好继续，我会帮你啦。有。然后，所以他想要有一个地方窝下来，做一点自己想做的事，所以去经营那个咖啡店。所以他很多心事没有地方讲。那我们在就是编剧就让这个店员来一个女店员。就变成在他旁边，可以让他有吐露心事的。就小姐旁边有个丫鬟这样子。对，这个是编剧上的技巧嘛。像他心里面有一句话，就跟这个女店员说，就像女主角来台湾，然后碰到他了，分手五年之后再度碰到，他很错愕。然后等这个女主角走了之后，他就悠悠问一句那个女店员说：“他还爱我吗？你觉得我是一个好人吗？”哦，对。然后那个其实那个人小店员其实暗恋这个店长。好像有一点，他就会说，这也是编剧的技巧。老板，你当然是个好人啊。然后这时候呢，你就说哦，然后就继续泡咖啡，就这样不解风情。你觉得吗？你是好人吗？我觉得我是好人了。了解，好，那我们来介绍一下女主角好了。好，好像是来自中国大陆的嘛。是、嗯、是，北京一个叫开心麻花，也是经营哇很红的团呢。真的啊，他们最近好红啊，经营十年，然后很赚钱呢，很赚钱，然后在音乐剧里面做出很好的成绩，然后也相当通俗，非常的欢乐，希望有市场性的一个团。对，这个人讲得比我含蓄。所以这位女主角是他们上一出音乐剧叫《爷儿们三》的女主角，是，然后是一个古典音乐背景的女生，欸、上海音乐学院的。音乐学院的，跟你有的拼，学院跟你有的拼。她来拍戏之前我就知道了。OK， 好，对，所以她音质很好，然后演了上次的天那个《爷儿们三》的女主角之后啊，我发现她在台上是什么样的曲风，她都有能力去掌握。所以去年也不是她。
去年不是啊，预言版也不是他，因为我们预言版到底在干嘛？还好我们预言版就是我们自己看，觉得哎、可以了，可以请到像萧红人这样男主角来了。真的吗？预言版真的是内部的、啊，是完全是观众，没有没有，完全是一个制作端的。对啊，我以为是有卖票的，完全没有哎、欸，试水温了、啊，对啊，对不对？所以只有谁看，就是制作人、导演、编剧，对我们自己拍住的，然后演员的朋友来看，这还请我去看意见，大胆，我因为要有乐融大哥的意见啦、啊。开玩笑，主要的意见我被骗了，没有，我当初真的很希望有你的意见，还好没去。不过还好啊，还好，光你们自己就已经发现了，是有调整的空间，对，这样不是很棒吗？其实很多戏都是这样子、欸，我们很希望说。不要因为市场的关系，然后做了一个戏之后就永远不再做了。对，而且不要说只是急救章的做。对对，能真的能就慢慢修它，其实是一个编导制的幸福啦、嗯。因为在很多情况下是不能这样做的。对啊，很多现实的状况嘛。那我们这次就是不管现实的面，我们只讲作品面。所以我们第一版预演的时候做了33首歌。真的假的？对，然后这一次我们后来发现版权费太贵了，不 是, 是因為一定是这样，是因为我们要让剧情更紧凑，所以这次留了24首歌。可是这次24首歌里面又大概有6-7首是重新在编曲。可是为什么我们的看到原声带只有11首歌？这就是成本问题，没有，这真的是成本问题，对。对，我们挑了其中11首先、哦，所以走进剧场可以听到24首，可以，就是要大家走进去，他唱更多啊，在。红人在戏里有什么是这里没有收录的？好多啊、哦。有一首歌《蝴蝶结》是要提起勇气唱的一首，因为它太高了，高啊，音域太高，音域太高、哦。对，那你不能降 key 吗？就因为每个人还是可以对自己的 key， 不一定要唱张雨生的 key 啊，降 key 了，还有降哦，已经还是很高。你不是就很高吗？欸、不能降太低啊，因为前面就低不下去。哦，因为整个音域宽。对，所以那我们现在来听一段吧。那唱唱唱耶！我并不是在 Q 自己好吗？没有，可是因为 CD 里没有，就是很难得的。这时候你在唱唱的很好听，你要吸引大家去买票啊。可是因为现在还中午而已。怎样？我们播出的想把手上这个蝴蝶结。轻轻送到你的前面，别再秀发间。然而现在这个蝴蝶结，却紧紧躺在心灵的深渊，再也不回我。别在你耳环已鳞片。制作人抱一下，制作人拥抱一下，真的，我觉得他是为你们而牺牲的。而且红人刚才已经献出了美丽的侧脸，献出今美丽的侧脸，今年最高音，今年最高音，我自己专辑也没这么高，所以明年有更高音，对不对？哦，没有没有，就差不多了，差不多对。那专辑里最高音是哪一首？鬼才懂你里面不是啦，今天不是来飙高音啊，就是来推荐张雨生。不，我没有叫你飙，我只是在推荐给大家这张专辑。哦，专辑里面哦。音域最宽广、最难唱的。其实我发现我专辑的创作音域越写越低。偷懒 ？No， 跟年龄有关。我相信，对，但你还没到蔡琴的年龄啊。不是，不是啊。其实我想要取得一个我跟大众之间的一个共鸣，就是说，您的意思是说，过去几张专辑都是音域太高了，因为朋友跟我说，哎、欸，去前柜还是哪里，啪啪啪，然后都要降 key 唱，很麻烦。哦，不如干脆，而且直接这样，根本就没办法唱完一整首。好、啊，我就可以问问你，难度最高的你觉得是什么歌？难度最高哦。是怎么了吗？还是 One More Chance， 还是小雨伞？ One More Chance， 真的吗？其实我觉得这张专辑难度高的是口气、语气。了解。对。哦，变成比较怎么样？变成是，因为你专辑上面有来嘛，我趁机现在就稍微问一下。哦、OK， 如果大家有兴趣，就可以就是学我里面的 OS， 其实这是我一个人录的，这样有一首歌叫 Hold You Can， 这样你可以。喂，小弟弟，今天不用上课啊？老板，还有位置吗？搞一下够几单啊？耶、yeah! ！这时候是不是该拍手？是要拍手。就是其实说专辑玩的比较多那种语气，有点演啦，就是有点爱演了。对，空间让你知道我在干嘛。太棒了，所以刚好就是为你转型为演员，对，但就已经
踏出成功的一步。但那也不是说唱的内容没有，就是、唱的内容还蛮对，还是不错，就对，还是有音乐性的啦。你的脸书常在演戏，还是有鬼才的特质啊。回头来讲，天天想你在高雄已经演出了，对不对、嗯？所以剩下的场次是在哪儿呢？我们是9月5号到9月7号在国家戏剧院，嗯哼，然后呢，我们预计10月10号到12号呢，继续在城市舞台继续演，所以都是在台北，对不对？对，希望让更多的观众可以有机会看到，没有机会再去北高以外的城市，可以呀、啊，嗯，可以呀、啊，可以呀、啊，票房好我们就来去。听起来目前就只有这个打算。音乐剧在台湾到底市场如何？不好啊，什么都不好啊。王制作，我们就努力一点。我发现喜欢的人就很喜欢。我来问你，萧同学，你到底有没有看过国产的音乐剧、啊、台湾的、啊。嗯，你有看过没？音乐剧？还是你觉得其实对这个艺术形态比较很陌生？我应该是有看过，因为我读应该哦，因为我读华冈艺校，其实应该有看过。校内的、啊？没有，不是校内，应该有看过国内的台湾。是什么？就太久了，但我有看过。太久。对。你现在面对两位都是从事音乐剧对，然后说他没看过，资深的幕后人。其实，在排练《天天想你》的时候，他们也是有让我去看他们一样广义的别的剧哦。对，我就觉得嗯，这部比较好看。就因为他的那个还是开心吧，因为就是他说《天天想你》比广义之前的音乐剧都好看，就对了。因为其实不同类型，它是属于比较社会。我知道、啊，都是一些古人的嘛，对不对？不是古人，但在讲是啊，是古人、啊。你觉得这个议题比较跟现在比较轻松？我比较喜欢爱情了、啊，因为我的脸比较适合演爱情。你不适合演革命志士就对了。我会笑，或者是我会笑场。贫困的画家啦，贫困画家演得起来可能。忧郁的作曲家啦，或者是元首夫人，你都不适合嘛，对不对？这以上都是属于跟那个。他刚才所说的那些制作里有关系的人物，没错吧？是王制作，所以但是我们都没有提到剧名哦。对，他都没看过。好了，可是你我们之前你来我们见面的时候，你不是说你有在基隆看过一个？啊，对对对对对，基隆那个剧名不用讲了。OK， 是我老师邀请我去看，那也是在观摩。对，了解。你觉得也不怎么样，对不对？嗯，不能这样子说。可是《天天想你》比较吸引我，还是《天天想你》最好看就对了啦。《天天想你》，因为它是爱情。OK， 所以只要爱情你都爱就对了。而且穿的是现代衣服啊。OK， 对啊， okay, 好，我看的那个都好，我了解了。你再讲下去，没有催票的功能。催票就是说，你来看这部戏，你会觉得你好像在台上演的感觉，真的蛮贴近大家的。他看完那个基隆的戏，我们碰面约的时候，他讲了一句话，就觉得他虽然没有很多经验，可是他的观察都对。他说：“我不喜欢呢、欸，因为他们一到唱歌就像变了一个人。”哦、oh, ，就是角色演情绪不同，演戏是一个声线一个样子，然后一到唱歌又另外一个声线一个人。他说他唱歌声线比较好还是比较差？可能就音域的关系啊，比如说突然变比较声乐嘛。对，哦、oh, ，真的、啊、他就不喜欢，所以我就觉得哎、欸，人家明明是古典的嘛。可是说不定是不是现在音乐剧的走向越来越是这样，要生活化一点，就是你演跟唱你不能那个 range 落差太大。OK， 好，我知道了，所以 key 不用太高。嗯。我会去评分的，对对，你不能讲太多。对你讲，如果你讲再多，我也还是会评分的。OK， 好吗？好的，红人弟弟，谢谢乐龙哥。美哀，记得位置要买前面一点啊。乐龙哥应该不用买票。对，他请我去，我都没有一定要去。对呀、啊，我好紧张，你这样。好，请大家多多支持萧红人7月份的最新专辑，叫做《鬼才懂你》，以及、yes. 音乐剧《天天想你》原声带也已经出版了，对不对？是。哦、好。购票请上哪里呢？两厅院售票系统，没错。谢谢，谢谢王陆军，谢谢萧红人，谢谢陆大哥，谢谢大家，谢谢。大家准备好了吗？